我恭喜在哈，因为我也从这个年轻的财经记者做到现在，很多人真的不晓得股市的风险。对，这个我们不敢说我们大风大浪看过，但股市要跌的时候，那个会很吓死人。对，卖都卖不掉。就是你还是真的要有风险观念的。我记得。郭婉蓉当部长的时候，那是民国78、9年的时候，那时候一直在点头。没有。好，因为其实台湾是一个要课证交税的地方。证券你交易的时候要课税。其实这实在不太合理，因为如果你一直赔钱，你还要交易就要课税，这不合理嘛。在国外照理说应该是说有所得跟你课税，但是你交易我不课，对不对啊？不是台湾人就觉得我的股票一定会赚钱，所以我所得就不让你扣。其实大部分人都赔钱了，这样。结果呢，郭万荣当部长的时候呢，他为了课证所税，结果呢，台湾的股市你知道连跌几天吗？不是连跌无量下跌了，无量跌停。好可怕！你太年轻了，不要问我，没那么老。无量跌停，天天跌停，天天跌停哦。好，跌1个月哦，跌19天。那很多哎。可是你要知道，无量下跌耶。无量下跌，我们正常1个礼拜才交易5天哦。对不对？对。19天的意思就是。连续跌停4个礼拜，意思就是1个月呢。你知道吗？那个股票一开盘就没有量，全部都跌停，这样子。可见大家的恐惧有多大。然后波斯湾战争还跌到2000多点，还记不记得？对。多少人是倾家荡产、断头啊？这个当然了，会不会再来那么一天不晓得，但是。对股市，你真的不能够想得那么乐观这样子。因为我有讲过去1、2年就是台股是很不错，满不以你是变成2022年那个时候台股是跌的，全世界都在跌，它的配息率就不会这么好。所以如果你要真的把它当做一个退休的收入，你按你讲啦，1个月2万外块，满不以它掉到1万多，也有可能12000啊。那你那个日子是不是还能过下去？那掉到12000，它的下场是什么？没有啊，还有的配吗？有的配啊，就是一样，就是我一样的钱放在那里，本来好的时候我1个月可以配到2万多，不好的时候我可能只能配到1万块，那就要看你已经退休了没有工作，那这1万块够不够你过日子那你建议这样的方式吗？因为你也是财经专家。我建议这样的方式，我讲一下我自己，其实这几年已经陆续把我的部分的资金往这个 ETF。移动了，但是我不会全部压在这里，为什么？因为就像我讲的，它的配息是变动的，那配的好的时候是这样，可是我不能用最好的时候、最漂亮的配息率去做它的乐观预估，因为我退休时间20-30年、30-40年，我都要靠这些嘛，所以我不能重压在那里，所以我一定是分散，但的确我是有一部分的资金放在这里。那你压了多少比例的资金在那边？多少比例我慢慢，因为我还没有要退休嘛，还有好几年，所以我陆续大概现在在里面的比例大概有个1/4哦。所以你也觉得这个是一个不错的方式，你才会慢慢的把钱移往这边嘛。但是前提是因为我已经50岁了，如果你是相对年龄比较小一点的，或者是你还在30-40岁，还在累积你的财富，那我是不建议是用高股息的 ETF，你反而应该是去买市值型的 ETF，才有机会让你的资产长大的效率好一点各位，你只要不用融资买股票，你只要等到一天，对我唔惊你，我甚至于拿去借给人家，你放空来嘛，有一天我是嘎你嘛。其实有调查是台湾劳工平均劳保加劳退，我们平均领到的金额是2万3。对，所以为什么我们一直在做理财教育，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提早做退休理财的规划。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在这边，因为有些人会跟苦云老师一样说我年轻就不懂啊，所以我就缴的很少啊。对，所以我觉得借这个节目，大家也可以有一些重新的思考。真的，那现在很多人就讲说那好我来领那个高配息的 ETF， 这个最近安价2条，募了1750几亿的00940，这个燕俐，这是不是一个好的管道啊？
它是一个好的商品，但其实我常会跟大家分享的是说，当我们今天要买商品的时候，你要在对的时机，用对的心态以及对的方法。那我先讲一个真实的故事，就是呢，我上礼拜去录有台的节目，然后遇到一个书画师，他说：“燕姐，我最近都睡不好。”我就说：“对，天气变热。”他说：“不是，他说因为我买了00940。”我说：“啊，那个短线上就是。”当然，就是最近股市有一些波动，那再加上之前买的人太多了，所以一直没有回到净值10块钱以上。那我觉得比较讶异的是说，他说他这辈子从来没有买过股票，对，也没有买过基金，然后他就买了00940，而且一次是买50万。对一位化妆师来说，一次买50万，我觉得他应该要想清楚。那我就问他说，他完全不懂，他就投进50万。对他完全不懂，我就问他说，你知道00940它连接的是什么指数吗？然后这档 ETF 的成分大概概念啊，设计逻辑是什么？燕姐，谁买 ETF 在看这些东西？只有你们这些专家好不好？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怎么被吸引的？”他说：“那个就是看到 DM 啊，上面写年化配息率8.6%，所以就以为今年、明年之后每一年至少都可以配8.6%以上，再加上其实因为。”发行这家的基金公司，它过去有0050、0056，那0056呢，去年的投报率是60%，所以很多理财小白呢。就会误以为去年的绩效60%可以直接复制贴上成今年，那大致是错误的观念啦。就好像台积电今年以来涨幅是35%，很多人呢就会误以为那下半年的涨幅也是不是复制贴上，也会下半年再涨35%。其实有些商品就是你。基期已经垫高了，对，那你要再期待一模一样的涨幅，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比较危险的。所以回过头来讲，我觉得高股息 ETF，不管是00940、00939、0056、00878等等，因为现在都很红，我就会跟大家分享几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你要认识它，就好像我们今天结婚嘛。我总是知道我老公名字吧，对不对？所以你要认识这档 ETF， 它到底连接的是什么样的成分股。然后第一个你要认识它。网络上约炮连名字都不知道。这样跟你说对了，这是一夜情，对不对？啊，这是一夜情，对不对？对，一夜情。但是如果能够越来越熟越 match， 他们就会彼此认识。好，那既然呢是约炮，我们定义为是教我的啦。一夜，我们定义为是一夜情的话，我们买高股息 ETF， 我们不是要跟他一夜情而已啊，我们希望能够长相厮守。对，既然要长相厮守，你就要认识他。对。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你要用对的方法，就是我觉得这一波很多的理财新鲜人，他们是就解定存，或者是说拿房贷去抵押，甚至呢有些人是解保单，我觉得这些事情我都不鼓励。是，就是我们可以分批买，或者是定期定额买。那00940今年可以配息配多少？坦白说就是。如果我们回溯的话，按照它目前的一个成分股，大概今年5%以上是跑不掉。但是如果说我们真的是要立刻期待它有8%以上的现金殖利率的话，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有一点点的挑战性。对，那更不要说资本利得啦，因为台股真的涨多了。是，虽然最近这个市场气氛很乐观，因为有些分析师是喊23000甚至25000等等。那我觉得就是我们已经从之前的低点。12629一路涨到这里，你说没有任何的休息回档，那不正常了。对，如果有5%也还不错。配息应该是有5%没问题。对，这个股票多不多？其实蛮多，台湾很多。为什么外资那么多来？其实很多你的股利大概都有5-6%，只是因为我们一般人去投资股票，你不太会说。一直放着，因为你会随着它的价格起伏啊，所以事实上，我觉得像这2年，因为股市很好，所以很多人提前退休。但是事实上，其实在今年都尝到恶果了，因为今年的股价动辄都跌50%以上，所以其实如果你就说想要退休是来靠股票啊，其实我觉得还是要稍微要想一下，因为你要有一个可能要有一个4375是对4375万有个底子，然后就像刚刚这个立方说的，就是说你这4375，你如果你是现金，你可以寻找一个稳定的报酬，你有一个稳定的现金流，然后你再可能拨出一小部分，你可以去再做比较积极的投资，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是，有科技新贵来问立方说，他有配到公司的股票，那现在是退休要变现吗？有，就是说，因为像很多的科技新贵，其实他之前就是薪水领的不错之外，然后另外就是公司会配给他股票，所以很多人就是大概50出头，所以就想退休了，然后他就会来问嘛，就说那我要不要我提早退休？那我手上现金也有，那我现在公司给我的股票，那因为我
不再为这个公司服务了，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变现？变现了之后，我去买，你们很多的投资专家讲的很好的股票，安内甘美。可以这样，那我都会建议，就是说，其实不要做这个打算。就像慧珠讲的，就是有时候那个股市的波动是我们很难预期的。那结果你进场的时候，在市场好的时候，这一波跌成这样子，真的是稀累累，大家都很想哭所以那时候我就有劝他，就是说他那个公司股价，因为我查了一下，其实还不错。我说如果即使你已经退休了，你不再做，可是至少你的同事们都还在，对不对？那你的公司，你这个第一产业你很熟悉，第二，如果这个公司的订单怎么样，营收会不会下滑？其实你问一下以前的同事，还在上班的同事，你就知道了。你不用急着变现，既然它是一个好的公司，每一年也给你配一定的股利，那你为什么要换？所以我会建议他就是持续的，就是报他们公司的股票，然后要退休其实没有关系，因为他手上的现金是够的。翠芬打算几岁退？我自己本身我是不太想退休的，但是是可以调整的，因为我的工作是可以做一辈子啊。对，我可以做一辈子的工作，因为做心理咨商其实是可以做一辈子的啦，只是说做多做少而已。基本上我觉得在台湾的退休生活，如果我们生活可以简约一点的话，其实不会太困难。所以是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我觉得是如果早一点退休，像我们这样的话。最好就是在退休以前，先想1-2件事情你可以做的，要不然人生刚才也有讲到，人生真的很长。我最近去上那个社区大学啊，我没有上那个学校的那一种，但是就是社区大学，我的同学都80几岁，那个老先生，那其实他们都财务非常的自由，可是他们也会感叹，他就说昨天遇到的先生，他说他从60岁退休，然后到现在。80几岁，他也退休20年，对，那其实那个20年也很长，对，所以他后来我有跟他分享说，我最近还是有在做像部落格啊，然后最近开始写书这样子，然后他也跟我说，对，是应该要这样，不然你到80岁的时候再回想，其实那个人生要想着退休后要做的事情，先想一下要做什么。对，你以前股市输过吗？输过啊。怎么输法？就是我要到日本去念书之前，那我说实在，那时候39岁了嘛，要念博士，因为我一辈子最想做的一件事情就从事交易嘛。那当然你要从事交易，一定要拿一个证书嘛，博士这一张证书嘛。那所以我39岁就让自己任性一下嘛，就把工作辞掉。以前我在华南银行。你华南银行对这个部门，我都做过了，放款啦、催收啦，所以你怎么样法拍我懂啊，但是没有像他这么专门的，已经。那么久了哈，那以前那专催收，华南银行是铁饭碗。对，那我之前是有2个公务人员的资格嘛。那39岁的华南银行月薪大概多少钱？那时候应该6、7万吧。6、7万要养家。可是等退休会拿到好几百。但是那时候的货币购买力比较高啦。但是我说实在，我在股票里面那时候有赚到很多钱的，说真的，所以我就你从股票当时就赚捞了很多钱啦。捞了很多钱之后，我就跑到日本去念博士。捞多少可以讲吗？应该2000多万以上有吧。那但是那时候那时候要到日本之前，那有一天刚好听到许文龙，我们非常敬佩的许文龙，奇美的老板，对，企业家，他讲说面板是100年事业，那跳到这股稳当当啊，这把2000多万把它 all in 啊 ，all in 下去之后，从此以后可能就是，所以走起路来好像是台湾的巴菲特。各位你要知道，当你认为台湾的巴菲特的时候，就开始all in要来了，好不好？刚好买到广辉面板最高点3块多，那之后就吃完了，好高兴哦。那准备去日本念书，对不对？从此以后那个股票是每天跌，因为各位你要知道，你不讲广辉我都忘记这支股票。你要知道。好，那这个郑老师。这个2000几万，规拢买面板哈，都买面板，规个拢买广辉，对广辉。哇，你这边都买好样的吼。都想讲，要那么年轻也没关系，准备要去日本念书了。但是你有草某不？某一个呢。不啦，会准啊，有2个小孩子啊，好，呀。那但是你要知道，我到日本念博士的时候，剩下我大概2年多，大概就差不多开发表论文也差不多了啦，准备要回来了啦。那但是说实在，因为广辉一直跌嘛，面板一直跌嘛，跌到最后，说实在的，我又不懂得停损。那时候几块买？33块多，我记得。33块多，跌到多少我忘记了，后来他就被友达并了嘛。对所以我只知道说，我快要毕业，准备要写论文的时候，那时候大概
钱都输光了，2000几万拢无去啊。那当然无呀，股票本来就是安尼来得快去得也快嘛。所以我那时候时常在讲，有一天刚好在10月份的时候回到台湾嘛，自己就开个车子到清境农场啊，不是要自杀嘛，哦，在那清境农场要转弯有一个 7-Eleven 有没有？我就时常在讲到，就听到一首歌，那一首歌叫什么？领悟。领悟，多么痛的领悟啊！你曾经是我的全部，回首来时路，每一步都走得这么孤独啊！那所以我只要听到这首歌，其实我最回忆2个，就是这一首歌跟许文龙。不是怎么叫做，不是许文龙讲错了，是因为你要知道，现在的产业变化非常的快，有些产业根本没有犯错，你就被淘汰掉了。我提柯达就好了，柯达有没有犯错？没有啊，没有啊。但是你亏了那么多钱怎么办？当然。我们回来还有一个可以教书的地方嘛。张忠谋57岁才开始创台积电，那个40几岁啊，人生还充满了希望嘛。那就不一样了哦。现在投资的话就相当的谨慎严谨哦。你只失败过那一次吗？那一次是很严重的失败，不是一次就够了，好不好？滑铁人一次就够了。那一般来讲，你在买股票，有些人说。他从来不会被嘎掉，说实在别去嘎掉，只有2款人，一个要不出生，一个死啊啦。所以你一般来讲1年里面，你当然就像说我这一段期间，我停损了一档股票是中钢，我43块都输了50万啊。但是我把这个资金一下子从别的地方又拿回来啊，这个是很正常的啊。但是真正滑铁人是当时你以为你自己很厉害，事实上。你那样压下去之后，你又不知道停损。如果你懂得停损的话，你可能跟1000万你就停损了嘛，你重新再来嘛。听说你会看趋势，对，比方说你说押宝一个老牌的健身器材厂，不是那个，说实在这家公司我很熟。那事实上它的营收就是乔山嘛，乔山这首我跟各位讲，乔山我很熟，但是你要知道，它不是说，因为它今年的话，塞港的问题，再加上汇率的问题，没有它营收一直在创新高啊。那我说实在，我到现在还没有卖他的股票，甚至于我买他100多张的股票，我还去借人家放空因为我还可以赚借券的利息嘛。那我借券基本利息让他省哈。那个好像是5%几%。那所以我1个月那边也可以拿到一些收入啊。但是我说实在的，我们有些股票是长期投资，我知道它不会倒，我知道它营收一定会好，对，一定会一直。那你为什么会去买乔山？因为我时常在讲啊，我在投资的时候会从日常生活当中找到我要投资的股票嘛。那以前的话找到就是隐形眼镜的那个时候精华嘛，精华。我说是为什么？因为你要知道，我们时常来形容形容什么？男女要交往之前一定要坦言相看。因为我们时常看到相片是公子，本人是番薯。所以我说实在，我那时候看到那个相片是公主，本人是番薯。事实上，你说隐形眼镜它本身来讲，本来是一个矫正眼镜的东西的，后来变成什么？它是一个装饰品嘛，化妆品嘛，那个就会好。对，所以啦，不是讲人家眼睛有问题。所以像以前我买过那个从来自星星的你，看到那男主角杜教授啊，杜教授干什么？他不是要去看女主角女主角正在跑的时候，他不是他穿西装他穿西装穿球鞋的，这个是我们以前在很难想象的事情啊。但是各位你要知道，当他那个脚在看女主角的脚一步一步的话，我们看到 New Balance， 那就代表什么？西装将来配球鞋会变成时尚。那以前女孩子的话，洋装一定不会去配球鞋。那时候我就到百货公司去看一下，很多人的洋装那卡多多裤里面就是艾迪达的球鞋，所以你再从这个你就知道将来一定球鞋对球鞋一定会好嘛。所以那时候我们的宏泰用50几块买就等嘛，就等。当然有时候它洗得很久，你要有耐心嘛。就如同司马懿讲的，我这一刀杀下去，我可磨剑磨10几年嘛。就乔山也是一样啊。对啊，乔山也是一样啊。我知道他有一天我会赢，我只要那一天赢，我就全部赢。因为以前呢就会想要说一夜致富，但是真正存到财富要靠聚沙成塔，慢慢累积。是，那我就是改变我的理财的思维和态度，然后我就开始扣基金，慢慢扣3000一支，60002支这样子，慢慢扣，这样累积起来。哇！然后还有就是我有买了一个保险，这个保险呢是就是未来可以当我的养老金，可以每年提领这样子。保险是一个什么款的保险？未来可以提领多少钱？可以说吗？它就是储蓄险。好，我先买那个寿险，然后后来基金赚了钱，我再补那个差额，就变成
养老险。那以后呢，我规划就是60岁开始，我每年可以领50万。1年50万很多呢。够我吃喝。哇，生活这样子1年50万的意思就是1个月至少有4万块啊。对，很多人都说啊，我得一直走，这个65回。可是有可能像玉峰提到的这个朋友的例子，对不对？他可能会觉得说啊，怎么办？我做到那么久，可是身体体力都没有了。所以很多人就说，那我能不能提早60岁就退休，也是可以的。而且其实没公没和哦，为什么？因为很多人说，那我打8折，我不是领的比较少吗？我这样会不会亏到？我这边就用一个试算哈，假设我就用一个小正的例子。我觉得哈，观众朋友可能很关心，就是说，哇，你这么年轻，然后存了多少钱啊就可以退休了？你是存多少钱？然后钱是怎么存的？我25岁的时候就是把公司卖了，对，然后赚了1桶金，但是呢，真的没有说年轻就学会理财，然后也是乱投资就亏光了。哦，所以你25岁就存了大概100万。对。哦，那100万以后你去乱投资什么？二哥大有没有听过？二哥大啊，是很多人的痛哦，对，当时很热门，但是后来执照没有过，对，所以就是血本无归吗？对，血本无归。血本无归以后，你又怎么再站起来？后来哈，就是还有2000年股市的时候，我也断头，对，融资然后断头，然后我就意识到说，以前呢就会想要说一夜致富，但是真正存到财富要靠聚沙成塔，慢慢累积。是，那我就是改变我的理财的思维和态度，然后我就开始扣基金，慢慢扣3000一支，60002支这样子。慢慢扣，这样累积起来。哇！然后还有就是我有买了一个保险，这个保险呢就是未来可以当我的养老金，可以每年提领这样子。哦，保险是这个上面款的保险，未来可以提领多少钱？可以说吗？它就是储蓄险。好，我先买那个寿险，然后后来基金赚了钱，我再补那差额就变成。养老险，那以后呢，我规划就是60岁开始，我每年可以领50万，1年50万很多呢。够我吃喝哇生活这样子。1年50万的意思就是1个月至少有4万块啊。对，4万块有啦，你一个人就有够用啊。对啊，你有厝不？我不买房子，我未来要住养生村。那其实我在存退休金这个金额呢，就是根据养生村需要的花费去规划的。啊，对 ，OK， 所以你买保险跟基金1个月1年至少有50万。对，哇，那很不错呢。啊，那个基金总共投资金额多少？投资金额就陆陆续续，因为我后来基金呢遇到那个金融海啸的时候，我曾经有一档基金报酬率正100%哦，然后呢正在想说，我是不是要停利了？对，正在想的时候，金融海啸就来了，噗跌下来。好，你以为说跌到地板就停了吧？没有，还有地下室。地下室完了还有18层地狱。对，那还好呢，在中间呢我就觉悟了。我要赶快把这个正报酬的基金做一个了结，才能会有子弹去加码。所以我在它正60的时候，我就帮他去整理了一下，获利了结。那笔钱呢，我就是慢慢加码。好，一般人可能是会单笔，对。但是呢，我觉得说我看不准那个低点，尤其金融海啸这样子跌，真的是你抓不到低点，你可能加到中间就已经没子弹了嘛。对，所以我就一个策略。就是每月增加扣款金额，我本来1个月扣17000，后来变成扣51000，3倍。1个月扣51000？对。嚯，那你钱哪来啊？好，对，就是因为那获利了结的钱 parking 在那里啊，然后你就把它分成很多份嘛，就可以每个月去扣款。那因为这个做法就是说很适合上班族，对，你设定好了你的目标和你的方法之后，你就不用去管它。是。对，我们就专心上班。那我那时候就评估说，一个景气循环或者是一个灾难性的金融市场呢，应该3年会回来吧，对不对？好，所以我就设定3年大概不会丢工作，然后收入有持续，然后手上的资金可以这样加码。然后呢，结果呢，
不用3年，1年半它就回到我原本资产的高点了。啊，比你原来估计的还要好。对，1年半。对，那没有在低档加码的人呢，那时候都还在负。是，那可以问你，你本来自己开电脑打字行，然后后来你电脑打字行就卖掉了嘛？那你都做什么工作？我就是进了保险公司，所以我才用保险来规划我的退休金。哦，你在保险公司服务？对，就是小职员，内勤小职员。啊，也反正有一个不错的工作。那你这样基金累积多少钱？可以说吗？几百万啦，就是我把这个保险呢转到我把基金转到保险投进去，大概就是有200万。那所以呢，我就是有一个策略，就是大水库小水桶。好，一般呢水库水多了，是不是会溢出来？那你一定要把这水舀出来，放在小水桶，把它紧紧的锁住。是。所以呢，我基金这里赚的钱呢，我就放在保险里，就稳稳锁住。那这个保险呢，它就会按时给付我到上天堂为止。那我是不是就不用担心这个现金流的问题 ？OK。所以你一直单身？对。OK。那你都租房子吗？对。所以租厝一个月拢付偌济？因为我住台中，大概住26坪的话，8000。26坪一个人是够了，对，很够了啦，很大，因为我是2+1房。那后来我就发现说，我客厅自从搬进去宴客之后，大概就没有在客厅做过。对，好呀。那你在保险公司为什么想要43岁就退休啊？也不是我决定的，好，是因为呢，以前住台北的时候呢，就是我说电脑打字公司那时候会，都没有运动，然后造成我不明原因的脚痛。对，那我搬去台中之后，就渐渐好了。那我曾经有回台北再住2个月，又发作。好，所以我就很肯定是台北水土不服，可能太湿冷了之类的，造成你循环不好。对，因为医生也说不出个所以然。脚怎么痛？痛到我从床上要起来，要用力撑起来，然后走到那个主卧室，不是都有厕所嘛？要走到厕所要花20几分钟，不是家太大。那种几乎没行啊，就是会定格，对，就痛到会定格。你不晓得发生什么事是吧？对，我就问医生说那怎么办？好，医生也找不出原因啊，他就说那你就是痛的时候来拿止痛药吃嘛。我说可是那吃多了不是伤肾伤胃伤肝吗？他说你吃10年再说吧。结果但是呢，我告诉你，我真的回头算，我真的吃了10年只是说我后来自己会忍，然后就减量，就可能要照3餐吃，我只吃1餐这样子。对，那慢慢才在台中我就觉得开始变好了。变好了之后才能开始做运动。那为什么要43岁退休？对，因为老板就是要调我回台北嘛，他觉得说台北比较多工作的机会。对，那可是我就跟老板说，我的身体不适合台北啊。好。那可是老板不太接受我的这个说法，对，他就说，你这样子在台中我们远距很难交代任务给你那这样子有一点闲置人才嘛，所以硬要把我调到台北去。好，这时候呢，如果我没有做退休准备的话，是不是爬都要爬去？对不对？对，因为你有做退休准备了，对，所以你就。人的独立跟自由就跑出来了，你不用答应他的条件。对，我们不需要让人家糟蹋，自己有底气，不需要让人家糟蹋，不需要人家糟蹋。所以呢，就我知道他下一步如果不接受条件的话，下一步就是会结算我的年资，对不对？我就静静等他结算之后，我就宣布我退休了。然后宴请办公室的同事吃披萨。哇，43岁，对，好年轻哦，这个立方，你打算几岁退？55岁。问女生叫今年贵庚就问不出来了。你人家比较漂亮你就问，我们立方帮我问一下，您今年贵庚？快50了。那他在5年就可以退休啦，恭喜恭喜！在5年啊？为什么是55？为什么是55？因为我比慧珠多一个孩子。我4个，
我每多生一个孩子，就我的退休计划就要往后延5年。为什么？多存一点钱。对，然后一方面就是说小孩子，因为我先讲为什么我退休后要做什么事情。好，我要做3休3。好，在台湾做就是类似顾问职啊。对，一个礼拜7天，为什么是做3休3？就是1季4季嘛，好，然后呢，就第1季跟第3季，我可能就是有在台湾工作一下子，然后第2季或第4季呢，第2季呢就去去澳洲避暑，然后第4季呢就去南方度假，比方说去泰国清迈。哇！我想要去我喜欢的城市 long stay。那以前清迈赞。因为以前我们工作就是我们记者真的很忙，我真的要请个10天的假也很难，对，有吗？长官会一直赖我。有没有？然后呢？后来我觉得每次去度假，就是那种5天，顶多10天，真的是我没有那个充裕的时间跟那个心情，可以去好好的认识一个城市。所以我一直是希望说，我退休后可以就这样做3休3，真的是在一个我喜欢的城市住3个月。哦，那所以你钱快存到喽？对，所以这个第一要有钱嘛。那第二为什么是55岁？因为我不是说孩子不小心生太多嘛，所以我也要等我老幺，现在国小3年级嘛，等他可以真的上国中，要升高中的年纪，才比较能够离手。要不然现在小学生还是需要我顾一下。起码100回。现在8岁，系啊，现在8岁5年后13，对啊，你要退休国中啊，系啊，因为老大已经保证你绝对无落提啦。对啊，13还要再考试，考试就还好，因为哥哥姐姐都前面都有一些那个老大已经也上大学啦。对，所以我那个时候是这样暗省啦哈然后至于要存多少钱，我是这样打算，我觉得大概我就预估，我没有像裕丰4375这么精准，好像变名牌的感觉，对，直接就给他签了。我就是取整数，我就是2000万，为什么？我就2000万放在一个6%的投资工具上，好，不管是配息也好，或者是零股利也好，6%，我2000万的6%大概就是120万，那1个月就是10万，我就数学很简单嘛，就在120除以12个月，1个月就10万，那还不要去含说我可能60岁之后我会领到劳保劳退，差不多有3万块，那我觉得应该就是够用，我觉得够用就好，我没有去追求一个好像要过得很好啊怎么样的，所以我也不太清楚说，裕丰4000多万是为什么？然后再不要说他房子还不好意思告诉我们有几间这样子。对，我的愿望比较小，比较好实现。你知道谁对你有敌意哈？有。那6%的标的都找好了吗？我都找好，其实我是陆续做，因为我不可能说我今天刚好55岁，然后刚好全部的现金再去做投资嘛。我其实这个念头大概是在我45岁的时候开始的。那我当时就已经有一些存款了嘛，那就开始去做一些布局啊，不管是基金也好，台股也好，都有去做一些配置嘛。那慢慢的就是我就发现说，要去做到这件事情，其实好像没有想象中的难。是。当你开始做，而且因为我也没有说我要追求很高的报酬率，什么10%、20%，像慧珠可能是专业的操盘手，我就觉得6%的工具其实不会太难找。所以我觉得我慢慢这样做，慢慢这样累积，其实已经有一些成效了。所以我觉得还蛮有信心可以做得到。可是你6%120万，你有4个小孩要读书呢。对。然后你还要去旅行哎。对啊。你刚好够用。我觉得够为什么？因为读书还有老公那边的钱可以出啊。对，因为我们其实老公钱没算进去哦。没算进去啊，因为我们2个一直是经济独立的，就是他赚他的钱啊，我赚我的钱这样子，我们是各自理财我们没有就是什么夫妻同心哇，不小心在节目中讲出来，夫妻有同心的不代表钱一定要在一起。所以我们一直就是说，因为他有他的投资逻辑，我有我的投资想法，所以我觉得就互相尊重，就是不要互相不要有冲突。所以同心怎么生4个啊？所以就各自理财。可是，在小孩子的共同的开销的部分，我们就是1人1半所以你也要出一半，他也出一半。对。可以问一下老公做什么吗？他做传产的工程师。那他打算几岁退休？他对于你55岁要退休有什么看法？他没有他就做到他觉得不能做为止。工作压力大吗？你现在？我吗？我觉得还好那还好就收入也不错啊。就是做到60不行哦。也不是不行，而是如果我一直是在一个工作岗位上，我很难去跟老板说，老板我要休3个月的假，留职停薪好不好？因为这会造成老板的管理上的难处为难。即使他再怎么喜欢我，我觉得我都不要给老板出这种难题。所以我就是希望就是说，55岁之后，我其实转类似顾问职这样子的工作。那其实现在有网络，其实哪里都可以工作啊。是。对，那我不要去做那种我每天都要进到办公
时的工作就可以了。网络上有人说60岁就先领劳退，嘿，好，好像提前领打8折，但其实是有比较划算，这怎么算？应该是说60岁本来就是领劳退，65岁才是领劳保。所以呢，你说刚刚郑大哥问到的时候，我要提前领，其实是在讲劳退。劳退60岁领。对，好就是提早到60岁领，那就会打8折，因为你本来是65岁才可以领，你每提早1年就会减损4个百分点，所以5年4个百分点乘以5就等于是20%，所以等于就是打8折的概念哈。所以呢，我这边其实对，所以我其实有去试算一个例子啦哈，就是说，那很多人都说啊，我得一里折，这个65回，可是有可能像玉峰提到的这个朋友的例子，对不对？他可能会觉得说啊，怎么办？我做到那么久，可是身体体力都没有了，所以很多人就说，那我能不能提早60岁就退休，也是可以的。而且其实没公没和哦，为什么？因为很多人说，那我打8折，我不是领的比较少吗？我这样会不会亏到？我这边就用一个试算哈，假设我就用一个小正的例子哈，那目前讲我啊，没有不敢，你应该是大哥，你是大正，对，或者是老正，老正。好，这个很多人对于劳退跟劳保其实是还蛮重要的。好，那我们请这个立方跟大家说明一下。好，其实基本上呢，劳保跟劳保我就有算了一个，就是说，有关这个劳保本来65岁可以领，然后我提早到60岁可以领，刚没合哈。那我就用一个小正的例子，他其实薪水大概就是4万块，我没有去设说特别高或特别低，这样就一般就是4万块的这个水平。那我也假设他一路这样子做到60岁哈都没有说什么加薪，因为那个比较复杂，我就不要算进去。好，那4万块，然后他的工作年资从25岁做到60岁，就是35年的劳保年资，这样算下来，他如果认真去撑到65岁才开始领，大概1个月可以领到21754块。那我刚刚有说嘛，我每提前领1年我就会打折，我提前5年领我就会打8折，所以如果他提早到60岁，那打8折就会变成17493块，感觉上比较少，对不对？少了很多千块嘛，哈。可是你不要这样想哦，因为你本来是65岁才可以领，你现在换到60岁就可以领了，提前领了5年，你提前领5年呢，你多领5年，所以我就去做了一个试算哈，我60岁领。一路累积到你领到你活到75岁，你总共领了15年，对不对？你的总额虽然你1个月领17493块，但是你却可以领到324万，对不对？但如果你是老老实实65岁才开始领，一路领到这个75岁，你是领到261万，其实还是比较多啊，对不对？你活越久其实你真的没有差。那如果说你活更久，我刚刚说平均余命大概是84岁，那我假设85岁一路领到85岁，你60岁领，你这样子等于领了25年，你可以领到524万。哇，对，所以你提早5年领哦，你总的额度来领，其实没有比你65岁领还要来得少，所以我真的鼓励大家要提前领。好，那为什么呢？再讲到一个大家忧虑的事情，因为大家会欢乐啊，劳保会到，对不？你卡早呀，你心头早点拿到比较较安心啦。所以我会鼓励，其实大家是早点领的。其实我自己也是准备要60岁领劳保，因为事实上经过精算哦，你60岁领，你要一直到85岁，你才会领输那些65岁才开始领的人。对，你都那么有钱了，你干嘛那么计较国家的钱啊？不是，因为这是因为我作为一个理财专家，你要帮人家要建议嘛，对，没错。因为当时像我2018年，我跟我妹夫一起退休，他从鸿海退休，他是那时候他就选择一次领，因为一次领他还领了快接近200万。可是我问他说你为什么要一次领？他说他不相信劳保局，他觉得劳保局会倒，所以他要一次领。那我觉得我就愿意。我相信劳保局不会倒，因为这个牵涉到选举的因素嘛，所以我的判断是我跟你讲不会倒啦，没有人敢让劳工这个钱倒啦。对，所以我就选择要月领，因为你想看，你到了60岁以后，每个月还有人给你2万多块，其实是蛮幸福的。而且台湾其实台湾的财务很健全啦，就是大家因为选举要把它讲得很糟糕啦。我讲实在，我们的举债额度其实是世界上算很低的啦。这个。刚刚讲那个立方讲6%，这个股票多不多？
其实蛮多，台湾很多，为什么那么外资那么多来？其实很多你的股利大概都有5-6%，只是因为我们一般人去投资股票，你不太会说一直放着，因为你会随着它的价格起伏啊。所以事实上，我觉得像这2年因为股市很好，所以很多人提前退休，但是事实上其实。在今年都尝到恶果了，因为今年的股价动辄都跌50%以上，所以其实如果你就说想要退休是来靠股票啊，其实我觉得还是要稍微要想一下，因为你要有一个可能要有一个4375是吧？对，4375万有个底子，然后就像刚刚这个立方说的，就是说你这4375，你如果你是现金，你可以寻找一个稳定的报酬，你有一个稳定的现金流，然后你再可能拨出一小部分，你可以去再做比较积极的投资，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是，有科技新贵来问立方说，他有配到公司的股票，那现在是退休要变现吗？有，就是说，因为像很多的科技新贵，其实他之前就是薪水领的不错之外，然后另外就是公司会配给他股票，所以很多人就是大概50出头，所以就想退休了，然后他就会来问嘛，就说那我要不要我提早退休？那我手上现金也有，那我现在公司给我的股票，那因为我不再为这个公司服务了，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变现？变现了之后，我去买你们很多的投资专家讲的很好的股票，安内甘美。可以这样，那我都会建议，就是说，其实不要做这个打算。就像慧珠讲的，就是有时候那个股市的波动是我们很难预期的。那结果你进场的时候，在市场好的时候，这一波跌成这样子，真的是疲累累，大家都很想哭所以那时候我就有劝他，就是说他那个公司股价，因为我查了一下，其实还不错。我说，如果即使你已经退休了，你不再做，可是至少你的同事们都还在，对不对？那你的公司，你这个第一产业你很熟悉，第二，如果这个公司的订单怎么样，营收会不会下滑？其实你问一下以前的同事，还在上班的同事，你就知道了。你不用急着变现，既然它是一个好的公司，每一年也给你配一定的股利，那你为什么要换？所以我会建议他就是持续的，就是报他们公司的股票，然后要退休其实没有关系，因为他手上的现金是够的。翠芬打算几岁退？我自己本身我是不太想退休的，但是是可以调整的，因为我的工作是可以做一辈子啊。对，我可以做一辈子的工作，因为做心理咨商其实是可以做一辈子的啦，只是说做多做少而已。所以我的话就是未来的话可能工作会稍微减少一点，但现在就是我还蛮喜欢我的工作的。玉峰这里有个商界的朋友，儿女在帮他在宜兰买退休宅啊，我这很孝顺对他就是做到65岁，然后退休，然后可以每个月领政府给他的钱，然后过得还不错。可是呢，他就是闲不下来，他就想说他就是每天要找事情做，然后他的儿女就想说，那你去宜兰好了。你就去泡温泉，反正你脚的膝盖不好，就去有温泉的地方帮他买了一个房子，然后呢帮他花了400-500万去整修，让他可以在那边看书，然后去泡脚，就是让他的膝盖好一点。可是呢，他就是闲不下来之后，他竟然偷偷的开始营业。他就说，反正我一个人住这么大的一个宅子，我会把它做成 Airbnb。所以呢，我觉得闲不下来的人还是很多。可是他儿女是我的朋友，他儿女就非常的抱怨，他说他早知道就把他留在台北了，因为现在所有的杂事，因为高在上的人、有权力的人就是这样，他就已经习惯动嘴了。你可以把他照着啊，你那公文把他垮着，你那个定位系统你帮我找一个那个 housekeeping。到最后都是他儿女在帮他做这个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还是这样的话，他都不继续工作。OK， 那你未来的退休有重新的规划准备吗？我没有我就觉得现在过得还不错啊。我就是退休之后啊，我就变成就是什么我都可以愿意加一。因为我本来就有在潜水，我有去拿一些就是潜水救援的执照，因为今天跑社会嘛，所以呢我有在学这个潜水救援。但以前就是每次，所以你潜水救援你会搞救人的呢哈？我会救人啊！哇，那妈妈跟太太掉到水里，你会救谁？以前一定是救妈妈，但是因为现在的在家里地位比较低，所以妈妈你先，妈妈是忠实观众，但是妈妈你修包换，你当我你先等我一下。但是我后来发现真的是很好，我现在就是每个行程我都可以加一。可是我觉得真的很好我们以前的压力是大家难以想象的压力。我讲一个小故事好了，就是有一次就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灾难新闻，然后我们带着笔电到现场，那因为是灾难新闻，所以呢我们是一群人打开每个笔电在那边敲，你知道吗？那旁边是什么地方？就是香艳尸体的地方。然后有些比较年轻的一些小朋友到晚上，那时候已经深夜，我们要截稿的时候啊。
听到声音。然后呢，听到就说哇，大家就开始毛了。然后一个女生就说不行不行，我看到白影了。然后年轻人真的抱起电脑就跑啊，看到什么？白影。白影啊，因为他有盖白布嘛，然后可能他远远的看，虽然他说临时有搭一个棚子，但是还是妹妹们弟弟们都看到，全场只剩下我跟苹果日报。敌不动我不动，继续打，你知道吗？可是我们那压力大到连鬼来我们都不怕了，那个压力是很大的，而且你每天晚上睡觉。你也睡不好，你要想第二天的采访，我现在真的是睡得幸福又快乐。哦，你压力大到鬼来都不怕？不怕啊，我是穷到鬼来都怕。对啊，那先生你说这个没有规划跟准备嘛，这样，所以之后写部落格就会有很多暗黑面。那如果重新来，你现在会有什么样的规划跟准备吗？重新来，当然第一个就是要跟玉峰一样，先把那个钱先准备好。对。然后可是钱不是有办法短时间就准备好。对，但是如果说像刚才那个地方讲的嘛，就是我们只要一个时间开始就有意识的有一个目标去准备，应该也不至于那么的困难啦。基本上我觉得在台湾的退休生活，如果我们生活可以简约一点的话，其实不会太困难。所以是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我觉得是如果早一点退休，像我们这样的话，最好就是在退休以前先想1-2件事情你可以做的，要不然人生刚才也有讲到，人生真的很长。我最近去上那个社区大学啊，我没有上那个学校的那一种，但是就是社区大学，我的同学都80几岁，那个老先生，那其实他们都财务非常的自由，可是他们也会感叹，他就说昨天遇到的先生，他说他从60岁退休，然后到现在80几岁，他也退休20年。对，那其实那个20年也很长。对，所以他后来我有跟他分享说，我最近还是有在做像部落格啊，然后最近开始写书这样子，然后他也跟我说啊，对，是应该要这样，不然你到80岁的时候再回想，其实那个人生真的好长。要想着退休后要做的事情，先想一下要做什么。对，慧珠是有带妈妈去赏樱。对，其实刚刚那个立方讲说，其实我们以前在媒体，我们其实最多的请假大概就是2个礼拜嘛。那你2个礼拜，你其实你那时候的角色是人家的老婆，是人家的妈妈，你可能不会，你可能都会忽略你自己的爸爸妈妈，所以你每次去一个旅行，通常都是妈妈来配合你。可是我一退休之后，我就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我为我妈妈量身定做一个日本赏樱的行程，我就是专门带她去，然后只有我跟她。那我觉得，那我现在回想起来，其实真的蛮好的，因为你想想看，如果我一直做到65岁才退休的时候，我妈妈已经85岁，那她根本已经走不动。所以我觉得我在55岁退休，然后我带我妈妈去。对，那他真的很开心。他现在到现在跟我说，他说现在开放了，叫我再带他去，因为他就很怀念那3月快到了，明年对，可能赏枫。但是我现在发现我妈妈其实体力已经就不行了，所以我觉得真的要做什么，我妈妈现在80了，所以就是说你要做什么事情真的要趁早，对，尤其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